大家问千万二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这个传出的可能有非洲地震疫情，全台湾禁毒5天。若是未有汤的店头有用到猪肉，都要喙齿紧加咧冻过这段时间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这就是筋，喙齿筋的筋，读高音筋第一条。有一寡腔口读做筋，筋就是树头。咱顺续讲到树头，会当讲是树筋，嘛会当讲是树尾、树枝。混化来讲，筋就是会当讲是代志的基础来源，咱讲是根本甲根底。另外，树仔上主要的筋就是筋头，嘛会当比如做代志的起底。那上主要的原因就是总筋头，代志的根基和大脑，也就是筋节。筋若是一拖出去，就是炭筋；树仔的筋一直整入土，就是定筋，嘛会当比如做基础加载，或者是讲一个人拢无振动。另外，代志的边际就是根基，甲镜头缺点完全处理掉，就是长筋。若是藏伫咧齿槽内底的喙齿，或者是喙齿筋。另外，还有金融市场流通的资金，就是钱金。若是喙齿的字大伤过短，讲话无清楚，或者掉字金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就是筋节，意思就是代志的根基甲大脑。若老筋节是形容做代志有经验、佮长持。第二个词读做定筋，字面的意思是讲树筋整入土，会当讲是基础加载，嘛会当形容一个人正拢无振动的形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老师有影是老筋节，做代志定筋佮细腻。先甲原则定筋了后，后壁人对咧做，安尼就无问题啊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筋，有的腔口读做筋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